从虚无到存在，一个生命是如何诞生的？中阴身入胎前，看到男女交合时会升起很强的欲念，紧接着变得感同身受。一部佛经讲述了人是怎么投胎的，以及人的生命从入胎到胎儿在母腹内38周发育的具体过程。这便是佛陀对弟弟难陀讲述生命实相的《入胎经》。《入胎经》开篇，佛陀讲为什么有时候能够怀孕受胎，有时候不能。究竟怎么样才能进入母体受胎呢？若父母染心，共为淫爱，其母复净。月期时至，中孕现行，当知尔时，名入母胎。这其中，复净指的是经期过后，母体清净无病的健康状态。月期指的是每个月的排卵期。中孕就是所谓的中阴身，又叫中有身，就是六道中的生命结束后，还没有再进入六道投胎时的一种状态。这段的意思是说，女性在经期后进入排卵期，此时男女动了情欲，准备投胎的中阴身就入胎了。佛陀说，中阴身的相貌大致分为两大类，一种相貌端正，一种丑陋。堕入畜生道的中阴身看起来很障种，转生人道。天道的中阴身往往带着金黄色的光，至于上升色界天的中阴身就特别白净啊。如果在更高层的无色界天，中阴身就看不见了，因为无色界本来就没有形象。随着六道生命即将转入的业道变化，中阴身也会呈现出业道的生命形象。所以有时候一些体弱或者有天眼的人看到的中阴身所呈现出来的并不是一个人的完整形象。佛说凡所有中阴都具有神通，所有中阴身都有一种特殊的神通，是一种超越肉体的无束缚感。他们不受山河大地、房屋墙壁等一切有形物质的阻隔，所以鬼魂穿墙并不稀奇。同时，这些中阴身都有类似于天眼的能力，可以感应到千里之外与自己有缘的入胎机会，并且能够瞬间抵达。佛陀又说，有些女人经过3天、5天、半个月、1个月，或者等待机缘经过很久，七水才会到来。所谓的七水，就是现代西医所说的女性的荷尔蒙，也就是雌激素，指的是女性月经排卵对雌激素的周期性影响。其中的水指的就是雌激素进入血液，流经全身，对女性生育功能造成影响的过程。那么佛说的经过3天5天，这些又是什么意思呢？就是女性的排卵周期。简单来说，现代医学发现，在月经后的第4到第14天开始，女性卵巢会排出卵子，释放到子宫里。随着卵子在子宫里逐渐成熟，这时候女性的雌激素会上升并释放黄体，黄体和雌激素的增加，就会导致女性子宫内膜的增生和血管的增多。在随后的第15至第28天，卵子成熟后，也就到了通常我们说的受孕期。如果这段时间卵子没有受孕的话，就会衰亡，就像一颗熟透的苹果会烂掉一样。所以实雌激素就开始下降，黄体也开始萎缩。
黄体和雌激素的减少就会导致子宫内膜开始坏死脱落，血管开始破裂并排出体外，这就再次形成了月经。正常情况下，月经后3日5日开始排卵，但很多时候女性月经周期并不稳定，有的人2个月一次，甚至更久。所以佛说或经3日，或经5日、半月、1月，或有带源。要知道，女性受孕的过程是现代医学近100年才有的发现。早在2000多年前，佛陀就对生命受胎的事情有了深刻的理解。如果一个女人身体缺乏雌激素，就会显得很苦恼，外表看起来不好看，没有好的饮食，月经来了就很快停止，就像干燥的土地上洒水一样，即使容易变得干燥。这里说的缺乏雌激素，指的是女性天生的雌激素水平低，导致胸部扁平、臀部狭窄，看起来缺乏女性的气势。过度劳累的女人会感到更加辛苦，身体需要更多的肌肉和力量。这时不仅会减少雌激素分泌，还会增加雄激素，就像健身一样。有些女孩为了增加肌肉，会服用睾酮增加雄激素，这也就是所谓的看起来不好看。就是说，这种雌激素下降导致体毛增多，皮肤变粗糙，让女孩失去了柔美。所以说，月经虽来，速当止息，就像干地洒水之时，即便一早。因为雌激素不足的连锁反应，就是月经或者不来，或者来了快速走掉。好像一块干透的地面，撒一点点水也会很快干掉。这个月经指的就是周期性分泌的女性荷尔蒙，虽然有分泌，但是很快就停止了。那什么情况不能入胎呢？所谓的入胎就是受孕。经文上说，父精出时母精不出，母精出时父精不出，若俱不出，皆不受胎。这里的母精是指母体的卵子，父亲释放的精子，而母亲当时没有排卵，或者体内根本没有卵子，就不能受孕。反过来，如果父亲的精子没有出现，即使母体排卵了，也不会怀孕。如果两者都没有，那就更不可能怀孕了。接下来说的是各种妇科疾病。如果父母身体出了毛病，就无法怀孕，即使怀了也容易流产，或导致胎儿其他先天缺陷。中阴身要投胎时，如果父母是尊贵的，贱下的中阴身就无法进入；如果父母是贱下的，尊贵的中阴身也不会去。这里的尊贵和贱下并不是指有钱没钱，而是灵魂本身是否高尚。所以能成功怀孕生子，一定是有许多缘分的。我们前面说过，中阴身有特殊的能力，能感应到有缘的投胎机会。但即便感受到机会并抵达了，却发现男女之间还没真正搞到床事的最后一步。所以说要投胎也不是那么容易的事。懂得这其中的原理，就不难理解为啥很多人会不孕不育，缘分未到罢了。那么中阴身怎么才能进入母胎并且形成性别呢？佛陀说，如果母体在排卵期，而男女双方又都没有上面说的各种缺陷，这时候同房，同时中阴恰好赶到，又有相互对应的业缘，那么这个中阴身就能入胎。至于性别的产生，入胎经里说得很含蓄，
但在《中有论》中描述得更为具体。中阴身在就要入胎的时候，因为过去累世的业缘，看到男女交合，就会产生一些颠倒的邪念和妄想。中阴身入胎前看到男女交合时，会升起很强的欲念，紧接着变得感同身受。如果对女性产生爱欲，就会投为男胎；相反的，对男性产生爱欲，就会投为女胎。随着这一念的欲望，配合上父母方面的增上缘，一点变随万变，中阴身便成功入胎，并有了性别。这就是欲界生命入胎的欲念境界，也就是新生命开始的一念，根本无明。那么中阴身如何决定投身何处呢？是天人或畜生，是贫穷或富贵。佛说整个中阴身处于一团无明中，由于无明中阴身的生命状态就像处在梦中，一个梦接着一个，乱七八糟，混乱无序。因为众生阿赖耶识所含藏的种子不同，业力不同，所以呈现的梦境也有着千万种的变化。例如，有些人看到风雨交加，匆忙躲避风雨，可能进了茅草屋破瓦房，就很可能投生到贫穷的家里。有些人看到世外桃源，逐渐进入佳境，就可能投身到富贵家庭。当然也有一些如果进了草丛或者树林，那多半就转入畜生道了。在古代有个公案，有个僧人在打坐时出了阴神，突然发现寺院后面的树林变了模样，好奇之下就往里走，谁知道那里竟然有座瓦房。这僧人在寺院修行多年，却从不知道这里。好奇心驱使他走上前去，先是看到一缕烟雾从房门中飘出，紧接着探头往屋里一看，竟然有个女人躺在床上正在生产。僧人吓得忙缩回头，连声念阿弥陀佛。谁知道里面的产婆却走了出来，笑嘻嘻的硬要拉着僧人进去看。僧人觉得太不规矩了，便连连拒绝，并且开始往回走。情急之下，僧人回过神来，发现自己还在屋里打坐。他回想起刚才的情形，感觉不是妄想，便又走到寺院后面的树林里，仔细一看，才发现原来树林里面真的还有一条小路，再往里走，竟然有一处农户，门口坐着个老头。僧人和老头攀谈起来，就听老头说，自己家的母猪刚刚生了6、7只小猪，还感伤到，其中1只生出来就是死的。和尚听完吓出一身冷汗，自己苦修多年，如果当时对着女人多看一眼，动了一丝邪念，被产婆拉进房间，就真的变成猪了。和尚回忆起《大宝积经》曾记载，畜生的中阴身就像烟雾一样，没有固定形状，所以他临近门前看到的那一缕烟雾，正是本该投生在猪圈的一个中阴身。虽说中阴身自母体受孕变已经进入，但有时候当一些与母体更有因缘的中阴身出现时，那些福报浅的中阴身就不得不让出位置。这也是为什么民间会有人看到一些中阴身之人走进产妇房间后，产妇便立即生产的真正原因。了解了中阴身入胎的全过程后，那为什么有些人会无法顺利的降生呢？佛陀说，
因为有一些要降生的胎儿在前世造了太多恶业，与母体之间也并不是善缘，所以在出生前会有各种不利的情况阻碍生产，让母子遭劫难。即便尚有一丝缘福在，碰到厉害的医生，母亲也要经过非常痛苦的折磨才能化险为夷。如果缘福已尽，或无法顺利降生，或母亲难保性命。所以有了父精母卵，再加上中阴身的身世，以及各种因缘的配合，才生出了一段新生命。佛陀说，欲界、色界的生命是由色、想、受、行、识五蕴这5种因素聚合而来。这5蕴里面包含了很多阴暗面，阻碍了自性的光明。由于5蕴聚合，就形成了痛苦、烦恼的生命。不管这个生命投生到哪个领域，福报再好，只要在3界里，都是有痛苦和烦恼的，都是不究竟的。佛说生即是苦，生命受了许多条件的限制，不自由，而且不圆满，除非跳出3界，否则都是生老病死的轮回。中阴身一进入母胎，就受着极端痛苦的煎熬。佛陀对胎儿在母体里的成长变化都做了详细介绍。这个过程大概经过38周，以7天作为一个阶段。这些和目前西医的观点完全一致。佛陀想通过入胎经告诉我们，人们总是把现在的这个生命肉体当成自己，从中阴身进入母胎的那一刻，把原本天生的认识神转化成了后天的认识神，然后把这个小小的胚胎当成了自我，进而产生了我执。这种无明如果不摆脱，就会不断的轮转，从轮回中跳出来，不再被生死烦恼所转，才能解脱。照见一念无明，觉悟到生命的本来，这是般若，又叫悟道。悟道之后配合修正，不论何时何地都能照见5蕴皆空，都在常乐我净的境界，才是解脱。而真正的解脱，是连解脱这个概念都放下，不认为自己在解脱，不认为自己在修行，这才算真正正道，不生不死、不垢不净的法身。通过入胎经，我们已经知道，这个生命是由性欲关头的一念无明，配合父亲的精、母亲的卵，这3元合而来。神识一旦转进去了，这3样东西一旦结合起来，就像一杯咖啡一样，把奶、咖啡和水搅在一起，这3样东西混成一体了。如果不经过特别的处理，是分不开的。神识在入胎前属于非物质的能量状态，而精子、卵子则是有形有状的物质状态。神识和受精卵一结合，就成为智能的结合，之后就受到智的制约，也就是精神被物质所困，心被物所转。我们要求解脱，就是要做到不被物质所困，从心所欲的主导物质。这也就是所谓心能转物，也就是如来。当我们明白这一点，就能放下执着，不再被生老病死所困扰，不再为得失而忧虑。这就是佛教所说的解脱。听起来很难做到，确实如此。但佛陀告诉我们，每个人都有这个潜力，
只要我们肯去努力，终会看到希望的曙光。有缘人，感谢收看本视频，希望对你有所启发。若觉得有帮助，请点赞支持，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别忘了订阅，更多精彩等你。我们下期再会，愿你修行之路畅通无阻。